1月7号，省疾控中心发布关于近期河北地球及相关接触人员管理的公告，请去年12月10号以来有河北省石家庄市旅居史以及与河北省石家庄市藁城区有过接触的人员，立即主动向当地市县区疫情防控指挥部报告，主动配合辖区开展排查管控等工作。报告信息包括姓名、身份证号、联系电话、现住址等。公告明确，如果有在政府部门排查过程中故意回避、逃避、隐瞒不报、谎报虚假信息，或者在获知本公告后不主动申报，导致疫情传播或者有严重传播风险的，有关部门将对其采取强制隔离措施，并依据《中华人民共和国传染病防治法》第12条规定，《中华人民共和国治安管理处罚法》第50条规定，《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第330条规定，以及海南省公安厅关于依法严厉打击新型冠状病毒感染的肺炎疫情防控期间违法犯罪行为的通告等，依法追究刑事、民事责任。海南省歌舞剧院发布通知，为做好疫情防控工作，海南省歌舞剧院1月所有演出项目将延期。针对延期的演出项目，已购票的观众可以妥善保留好演出票，继续等候观看演出，也可以选择海南省歌舞剧院官方公众平台进行自助退票服务。延期未确认上演时间的演出项目，可关注海南省歌舞剧院公众平台的后续信息发布，待演出时间确定后，第一时间通过平台公告通知。省考试局发布2020年下半年海南省中小学教师资格面试疫情防控补充公告。据了解，该项考试将于1月9号至10号进行。根据海南疫情防控工作要求，1月5号起，来琼人员需如实通过海南健康码填写地琼健康信息登记。因此，参加本项考试的考生进入考点前必须如实提供本人海南健康码，否则不得参加考试。昨日，东方市教育局发出关于调整2020年秋季学期期末放假时间及考试安排的通知，要求除高三师生离校时间按原计划执行之外，其余学生最晚1月15号离校，教师最晚1月21号离校，并提醒师生尽量不离岛。海南省卫健委发布海南省卫生健康委员会关于切实做好老年人就医便利服务工作的通知，要求省内各医疗机构做好老年人就医便利服务工作。通知要求省内各医疗机构要完善电话、网络、现场预约等多种预约挂号方式，优化诊疗流程，保留人工服务窗口，贯通诊前、诊中、诊后各环节，助力老年人便捷挂号。2021年1月15号前，所有医疗机构要开设为老年人提供挂号、就医等便利服务的绿色通道。